就是影院大厅的外围啊，就看到有一个男子就是坐在这个板凳上面，然后当时他用手捂着脖子，然后现场就是全是血迹，包括墙上还有喷射状的这种血迹。伤口的话，后来我们看到大概有20公分左右。什么事啊？他们在里面就是这个受伤的这个人，他睡觉打呼，然后就是在里面，然后我女朋友去喊了这个工作人员。嫌疑人自称呢说，当时这个受害人打呼噜声音很大，然后呢就是包括嫌疑人王某还有其他影院观影的人员多次回头，就是用目光去提醒这个受害人，包括受害人的朋友，说意思是提醒他一下，但是呢可能就是他们可能没有在意或者是什么这种情况。然后呢，就是继续打呼，可能时间持续的也比较长一点。就那个刚被伤了那个人说不想看，嫌声音大，你们自己出去。然后这个人就站起来，你想嘛，有本事出来，然后这个人就立马就出去了。我拦了这后面这2个人，你想这么魁梧，我拦不动啊。目击者称呢，这个受害人这一方当时是2个人，而且身材体型都比嫌疑人有优势。这个受害方是先打了这个嫌疑人，后来嫌疑人之后就是他先躲避之后他就把就是因为当时这个包括这个受害人这一方就说他没有看到他拿刀的这个动作出来，然后当时他突然就把这个刀拿出来之后就划了一刀。我自己是想唯一一个动作就是这个水果刀，我带到身上，以防万一，因为他们2个人，而且还有一个女人。捅了他哪边？脖子，现在就是脖子，就是脖子。我也不知道是因为啥，我痛，我胃中痛了。